然后呢？会伤过头前哦。好来，会伤头前哦，哥哥。安尼。安尼较光，好。卡头。切到脖子，你天流出来没关系，你size流。请问台湾话吉祥话咧讲食红做年年好，啊，请问食什么就会过好红咧？甘啦，感觉红甘吼，红甘哦，有押韵。红甘，咱是要押韵的，爱知迄个意思呢。红甘红气凡世嘛有可能，因为红气吼比较属于迄个吉祥的。较吉祥啦，嘿。伊迄个形较吉祥。好，你讲。我感觉好。红旗好，红旗好吼，你决定的吼。我买啊。好啦，我嘛是有感觉红旗嘛，感觉有一点仔意思。对。对，好，红旗好。确定吼。好，来。红甘啦。没，我讨论好啊。假讨论好啊。是。安怎你们讲一个？假红甘过好啊！啊，即款好话一般拢斗久啦，像咱来讲，食土豆，互你食甲老，食乌，互你有好头路，哦，所以拢会押韵啦。啊，这嘛是押韵的关系啦，所以好做啊较好，啊甘甲红，迄个韵较活。